给大家看看越南摩托车的载力，这是装了一个空调，一个梯子，可能还有东西，小哥去里面拿东西的。啊，这里还有2个小包，1辆摩托车全部载走，全部装好。好厉害！哎，我好担心它会倒啊！我在年年的成长，流水它带走光阴的故事，改变了一个人。就在那多愁善感而初次等待的青春。